接下来我们设计一个五阶的增益为一的 Butterworth 低通滤波器，截止频率为50千赫兹。首先确定五阶滤波器由三级组成，一阶滤波器加上两阶滤波器再加上一个两阶的滤波器，查附录可以得到 Butterworth 滤波器的参数。接着根据每一级滤波器的系数 A1 B1先设定电容的参数，然后利用一阶二阶的计算式来获得电阻的阻值。滤波器一由于设计要求增益为一，所以每一阶滤波器的增益均为一，可假设 C1 等于一纳法，由公式得 R1 等于 A1 除以 2πfc 乘以 C1 等于 2π 乘以50千赫兹乘以一纳法分之一等于3.18千欧。如果使用196基准系列的电阻，可以选取最近的阻值为3.16千欧。滤波器二，第二级滤波器为一个二阶低通滤波器，我们可以使用 Salen key 型，由公式在已知 C1 C2 的情况下可以得到电阻的计算式。这个计算式为了使它有意义，电容 C2 还应该满足 C2 大于等于 C1 乘以 4B1 除以 A1 的平方。假设 C1 等于820匹伐，则有 C2 大于等于 C1 乘以 4B1 除以 A1 的平方等于820匹伐乘以4×1除以 1.618 的平方等于 1.26 纳法。最为接近的实际电容值选取电容参数 C2 为 1.5 纳法，得到 C1 C2 参数后代入公式，就能得到电阻 R1 和 R2 的阻值。最后计算得到 R1 等于 1.87 千欧， R2 等于 4.42 千欧。滤波器3，第三级低通滤波器的设计方法和第二级相同，只不过滤波器的系数 A1 B1 有所不同，可以假设 C1 等于330匹伐，于是得到 C2 大于等于 C1 乘 4B1 除以 A1 的平方等于330匹伐乘以4×1除以0.618的平方等于3.46纳法。最接近的实际电容取值为 C2 等于4.7纳法，代入公式就能得到电阻 R1 R2 的阻值分别为 R1 等于 1.47 千欧，R2 等于 4.53 千欧。完成了三级滤波器的设计后，把它们集连起来，就能获得最终的设计电路。